3月9日，罗志祥女友周扬青在微博晒出自己的素颜照，称自己每次发化好妆修好图的照片时，都会有人想看自己的素颜。对此他直接开怼，虽然我素颜什么样跟你也没关系，但我今天还是决定发一下我素颜的真实样子给你，当你看到我也就那样，鼻子也会有大毛孔，脸上也会有痘印的时候，会不会心里能舒服点。周扬青还特别解释道，照片中的睫毛是接的，我总不能为了给你拍素颜把睫毛都拔了吧。随后他还向网友求去黑头的方法，在评论区跟大家互动热烈，直言自己接了睫毛后一笑，上下睫毛就会粘在一起，导致眼睛睁不开。有网友忍不住调侃，你真的是最接地气的仙女无疑了，你这件衣服是不是要在店里上新了。近日周扬青在凌晨发微博说，我问猫猫，猫为啥我颧骨这么大，正常人难道不应该都是礼貌性的说你颧骨不大不大吗？但是猫猫说不知道。周扬青的微博立即引来众多网友的有趣留言。